掌握器，王俊凯及游田往天后乔开心。这个巡回啊，我其实很少找特别来宾，所以这一次我们掌声要不要大声？小凯是不是也是从小听我的歌的？当然。知道我自己为什么要弯着给自己跳吗？全场的朋友从小听我的歌的举手。周杰伦日前在长沙巡回，正巧跟蔡依林一样有默契，嘉宾都找来 TFBOYS 王俊凯助阵演出，让观众听觉视觉一次满足。小凯一直都是周董的粉丝，这次能和偶像同台连唱三首经典歌，追星成功实在太幸福了啦！